您看，做一名农产品带货主播虽然辛苦，但是呀，他们在借助互联网改变自己生活的同时，也带动了更多老乡们一块儿增收致富，不断改变着家乡的面貌。就你来自补偿我们的合作社，最多一天卖过17000多件的大米，主要都卖给一些线下的老顾客，品质上面我每年都有相应的递增。因为我这个选用合作社种植的方式，因为我回头客比较多，所以说更注重品质，要稳定一点。合作社种植方式呢，能将这个所有人呢能归到一起去种植，统一的种子啊，统一的去管理啊，这样呢能会在品质对顾客上面能有一个好的一个负责。我们卖的所有产品都是通过一部手机，然后通过短视频加直播的方式，把大商里的农产品带出大商，就这也是我们的初心，就通过互联网然后来改变，就是商里的一个现状，然后来改善农民的一个收入，然后把农产品原生态的东西给大家推出去，可以看到，哎，在农村也可以大有作为，在农村我也可以挣到钱，在农村我也可以做一些就是有意义的事情。做电商啊，新疆的运费成本太高了，但是好在我们当地啊，还有包括整个新疆啊，它有一些优惠的政策，对于邮费上面，其实只要我们量大啊，它的价格相应的会有一些补贴，便宜一点。像以前第一箱香梨的话要100多块钱，第一个5斤的香梨要100多，现在的话也降到了30多块钱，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棒的事情。再多说几句吧，我希望我们这边能把旅游搞好，然后通过这些网络让更多的人能来到我们偏远的边境原始的森林来逛一逛，看一看我们这边美丽的风景。我真的特别喜欢的一句话是，努力的意义不在于摆脱贫困的家乡，而是帮家乡摆脱贫困。新疆是我的第二个故乡，在这里啊，我能凭借我的能力去把一件事情给做好，能把农业给做好，真正的带动一些农村的一些发展。